今日陈翠昌在这个承诺你，我愿意爱你一生一世，嫁给我刘晓雯。陈翠昌，多谢你这三年来的照顾、包容和忍耐，都很多谢你无论什么情况之下都对我们这段感情不离不弃，从来都没想过放低我。我们的经历啦，开心的回忆啦，大家很努力沟通磨合啦，成就了今天我们一起走入来这个教堂。今天开始就是我的名字，你的姓氏啦。Just call out to me and I'll come running to you and hold on, hold on. 大个仔啦，都大人啦，生早生贵子，等翻嚟抱孙。呢三十年好辛苦嘅，细细个一个人凑住我凑咗咁多年，今日放心啦，唔使你咁担心我噶啦。Until the storm is over. 大个女啦，咁样以后就要。永结红心啦，妈咪，我爱你，放心啦，第时我都会陪住你嘅。I'll give you hope, I'll give you faith, and if it's dark, I'll light the way for you, for you. By your side.你以后啦，无论你开心或者攰啦，都会记得有一个国家入面会有我，永远在入面支持你，陪伴住你一辈子。我相信我哋会继续手牵手，不离不弃，一起去成长，然后慢慢老去。呢、这个就是我一辈子做得最幸福、最浪漫的事啦。包容，知道。刘晓雯，我知啦，将来可能会有好多好多事情，也有可能会有好多好多嘅考验我哋。但我相信，我哋可以一起捉紧大家双手，一起努力面对未来嘅生活。刘晓雯，我爱你。